哎，朋友们，大家好啊！我们是现在来接着做这台车的，小维修啊。这台车有一个问题是，发动机故障灯亮了，然后给我们一个故障码是 P0128。这个故障码的意思呢，就是说，这个冷却液的控温阀是非正常工作的，而且根据它的反馈来看，它是说，发动机的工作温度就是没法在正常的时间内达到。这其实就意味着它的控温阀是一直打开的，所以发动机的设计呢是，当它该启动的时候，发动机还是冷的，所以它会把那个冷却液这阀门这里关上，这样子就让它在发动机的内部做一个小循环就可以了。这样子呢能够让发动机尽快的热起来，达到工作温度。但是它这个如果是一直都打开的话，它就会温度老半天升不上来。这个问题啊，虽然是冷却系统的。相对来说，它没有发动机过热这么严重啊。如果是发动机过热的话，马上就得修，就不要拖。但是像这个问题的话，你再给它开个两三天，或者开个一小段时间，不会有大毛病啊。但是并不是说就可以这么一直开。如果长期开呢，它的问题是一个你的油耗会比较差，因为发动机在工作温度的时候，它的燃油经济性和动力都是最好的。还有一个呢，是因为温度不够高。你的发动机可能积碳的可能性会比较大，所以如果你真的是完全不管它，最终还是会损坏发动机的。我们来做这个更换呢，其实就是要把它的那个阀门换掉。找这个阀门呢，我们就找这里的，这一根我电筒照到的这一根冷却液的水管啊，这一个是发动机的出水管，它的热的冷却液会从这里出来，然后这顺着下去呢，这里挡住了。再往左边一点就是它的那个阀门，英文里面我们把它叫做 thermostat。一般报这个故障有两个原因，一个是阀门本身坏了，还有一个是监测温度，然后把这个信号来传给电脑来控制阀门的那个 sensor 坏了，这两个地方都有可能导致这个问题。当然，这台车呢，它的那个温度传感器啊，或者叫 temperature sensor 和它的thermostat 是一个整体，我们可以一起换掉。到时候要拆这个了，我们需要把这里的电池拿走，因为它挡住了。电池拿走，然后这里的是一个整个汽车的控制单元，我们需要把整块拿掉。然后在这下面的电池盒子应该也是要拿掉的。那我们拆掉之后，看能不能把手伸过去拆掉它。我刚才有尝试去找这台车的在车底上的冷却液的阀门啊，但是我没找到。有的德国车或者比较小众的美国车，他们会用这种设计，就是没有一个专门的冷却液阀门。那怎么办呢？我们就只有尽可能的把这里的，储液壶里的冷却液给它抽出来，然后待会儿再去拆这个 thermostat。在拆的过程中，肯定会有一些冷却液漏出来，因为只要是比它的这个位置高的地方，它的冷却液都会往外流，应该不会太多，毕竟这个，thermostat 它在发动机还是相对比较高的位置，我们只需要在下面放一个盆儿，把流出来的冷却液接上，然后呢是所有的活干完以后，把冷却液清理掉就可以了。我们现在把这里的电池还有后面的这个控制板给它拆掉之后，整个空间就出来了。那我们就可以看到我们待会儿要拆的，这个 thermostat 这里，大家看这里这个，铝合金一样的东西啊，就是我们要拆的。其实我们可以把它对应的这个位置，把新的零件摆到这里，先比对一下零件是不是一样的啊。我们现在发现应该零件是一样的，OK，这样子就没有问题。我可以在这里来，就是跟大家讲是有哪些地方需要拆的，但是，因为在下面可能拍起来会比较麻烦，在这上面呢，因为是一样的，比较容易看到这里的这个 sensor 的接口拔出来，然后再把这个水管拆掉。这个水管拆掉之后呢，会有冷却液出来，所以下面放一个盆给它接住就好了。然后这边的管子，然后这里有一个接口，所以是有两颗螺丝来固定这个 thermostat，然后其他的接口呢，我们对应拆开就可以了。
我们先来把这储液壶里的冷却液给它尽可能的抽掉，这样子待会儿流出来呢就会少一点。这是我们抽出来的冷却液啊，给它放到下边，准备拆管子。菲亚特用的这个冷却液水管的那个 clamp， 它是一致性的，就没法再重复用，我们给它撬开就行了。我们现在是把大部分的水管，这一根大的水管，还有旁边这里有根小的，都给它拆掉了。其实现在要解决是这个三角，刚才这里也给它拿下来了，就这样一个接口。拆这个呢，我们需要把这个黄色的，就是往后拉，拉到我现在的位置，然后用一个小钩子，或者小螺丝刀去顶这个位置。顶它的前面，它这个是一个卡尺啊，给它顶开之后往外拔就可以了。那这个一定要小心，可能车子上年龄之后这个塑料会比较脆，一旦弄碎了呢，比较麻烦，需要把这个接口给它换掉。好，这是我们的冷却液啊，流出来还是蛮多的，这些呢待会我们都需要给它做清理的，现在还没有拆完然后是这两颗固定的螺丝拆掉，还有一根水管要拆，这根水管呢那个 clamp 这里OK， 这根后边的那个水管了，我们就给它还是剪掉啊，就把那个clamp 给它剪掉，待会换新的就好了。这边这个是旧的，这是新的，然后整个给它拿出来了。所以大家可以看到这上面的它的零部件的编号是一样的，因为我们用的是原厂的啊，整个规格都是一样的。我没有对它做调整，我就拿过来给大家看一下，是不是明显发现？这两个就是 thermostat 它是有区别的，这个要短一些，这个要长一些。如果仔细看的话，你看它的弹簧是这样子歪了，这个状态呢，它其实是属于把这个阀门一直打开的状态。你看现在它的整个阀门新的这个应该是闭合的状态，可能啊，我只是说可能，其实这个东西我们都不需要换它，只需要给它。就是拿出来之后把这个弹簧给它捋顺了就可以，但是其实换这个主要成本在人工啊，如果给它修好之后拿回去还是有问题，我们还得给它返工，所以好，倒不如都已经拆下来了就给它换一个原厂的，这个也不会太贵的，如果没记错应该是$50左右啊，我可以把链接放到视频下面，大家感兴趣的可以自己搞一搞。就按住它给它做旋转，然后就可以把它的这个thermostat 给它拿出来，就这样子的。其实可以，有时候我们也可以只换这一个啊，但是换这一套呢，当然虽然来说要省事一些。我现在还不能给它装回去啊，因为这根管子呢，这根管子上它是，你看这里有一个圆形的密封圈的，这个密封圈已经老化了。所以我们得给它换新的，就这样的，一个橡胶密封圈啊，它已经脆了，硬邦邦的。我们找一个跟原来这个差不多尺寸的这样的一个橡胶的圈子啊，给它换上去。但在刚才我把那个表面给它做了清理啊，安装这个之前呢，我喜欢做的啊，是在这外边再抹上一点点这个。做密封的胶，其实它这个是自己带有密封圈的啊，应该不抹它也是够的，以防万一呢，我们抹在外边一点点这样子。我们把它的整个 thermostat housing 给它装上去，这里不需要拧的特别紧啊，感觉到有阻力往前推一下就可以了。这下面还有一颗，
听到咔嗒的一下子就可以了。我们把它往前推，卡住，对，不要让它掉下来。这根小的水管给它接上了。对，给它怼到底。把最后一根水管放上去，所有的管都装完之后呢，开始做清洁。清理冷却液啊，最好的办法就是用水。现在放一个风扇在这里，把它的水全部吹干啊。其实这一点水对发动机的工作没有什么影响，把它吹干了是为了待会我们灌冷却液的时候，可以清楚的看到它是不是在漏冷却液啊。看这里啊，检查一圈，这边是干的，没有问题。然后下边呢也是干的，这可以。那个是我们最开始做的时候滴的水上去啊。好，来看一下发动机的问题啊。哎，看我们的现在发动机故障都没有了啊，这个是我们的刹车。车门没关，这个呢应该是前面有个灯泡，我们还需要换一下。给2013年的菲亚特500更换冷却液控温阀的整个过程就是这个样子，它没有太复杂，可能更多的是因为这台车它没有设计放水的阀门，可能会把冷却液流到到处都是，会显得乱糟糟的。我们在接下来呢会有一些更多关于汽车保养和维修的视频和大家分享，今天就快到这里了，谢谢大家。拜拜。